大家好，我是吴秋风。那个跟大家说一下，自从秋风没在线上的时候，那个就是最近比较忙，没有常常上线，结果我们的国铁建设就延宕了。国铁建设延宕，对啊，真可恶，真是可恶啊！哎，建筑团，你们在干嘛？哎，等一下，我好像走错边了，先回家一下好了。我们的国铁建设嘞，你们怎么没有继续了？嗯，你们怎么没有继续了？大家先等我一下哦，我先去下载一个东西。来来来，那个一直有人写信给我，就是什么，国铁建设道路图，超夸张的。到底哪一张比较新啊 ？V2.1 版 PNG， 好 PNG 下载这一稿了，我马上。让大家看一下新增图片，国铁建设浏览，莫名其妙，很神啊！不能说莫名其妙，我只能说很神啊！到底下载到哪里哦？下载，对，在下载里面，竟然没有在最上面。等我找一下，找到了，好，这个确定，这就是乌帕目前的国铁建设图哦。其实不是国铁，就是铁路建设图。其实秋风一直很想讲的是，那个铁路建设真的不止这样啦。哎呦，聊天室怎么没有出来？聊天室加油啊，快跑啊！聊天室。等一下哦，我让聊天室出来一下，有吗？有了，聊天室来了，好，就这样，好不好？这是乌帕村 3.0 目前的国铁建设图，让大家看一下。那个我一直很想讲的是，其实那个只有两条是国家铁路啦，两条是国家盖的，其他都是私自盖的。你看有 S 铁路局、U 加铁道、IHS 铁道，还有不知道，反正就是很多啦，他们自己取名有没有？乌帕国铁就是这一条和这一条，其实不只有。这一条上面不只有这几个站啊，其实很多站，只不过他们都没有把我列入进去。秋风觉得有点难过，不然我让大家看一下。今天是来国铁改善一下，好不好？国铁改善，盖到什么时候？咻！因为秋风，你看这里，先不要管那个什么东西向的还站还设的蛮稳的。我觉得是南北向的有被低估了，你看这里我有盖站啊，有没有？往这边延伸一下，一下子就有了，这里就有站了，马上就有站。第一站，他们叫乌帕北门站，好，乌帕北门站有吗？过去就有北方公宅，太远了吧？我记得中间我有挖一站，在哪里？我记得每隔100公尺我就挖了一站。没有这么远吧？哎，还是被填掉了。啊，有这么远吗？我记得我都有啊。你看这里，北方公仔还没到吧？哦，这里还没有开通。这里不是北方公仔啊，有没有？我在这边沼泽区多开了一站，这一站没有被划入那个铁道系统路网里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这个是这一张图是乌帕自制的，我觉得有点委屈。为什么没有？这里还有，
大家，哦，然后这里跟私铁相连呢，这是别人家的铁路，别人家的，这也是国铁，有啊，这里，哦，国铁上面还被人家盖东西哦，这一站也没被划进去，应该是跟什么什么可可爱迪流这一站合并的，被人家低估了有没有？被人家低估了，再往前还有北方公宅，你看中间有两站在国铁里面消失了。每一次都说请勿步行，可是我看大家都在步行，有没有？这一站没有，这秋风不会开通这一站，好不好？秋风不会开通这一站，之后再说好不好？先到北方公宅，北方公宅就在这里，这里有一站嘛，对不对？另外一边也有，这是北方公宅出入口。建筑师回来建筑哦，不要偷懒哦，不要偷懒。这户人家搬走了没？已搬，好，太好了。那这个帮我打掉，我们这户先打掉，因为他搬走了。好，哦，我等他搬走，等了好几个礼拜了。等他搬走，等好几个礼拜，有没有？全面清除哦，好不好？这个不要转弯，直直的给我上去。北方公宅出入口，哎咻哎咻。嘿嘿，这个会不会？哎，当初没有要盖这么过来啊，为什么要延伸这一段？不懂，等一下，移过来。等一下，不是这里，是这里。到这里。那个秋风现在在建筑哦，手机版不行，这个就不是手机版，好不好？谢谢大家的支持，秋风爱你，秋风爱你。这样才对，哎呦，阿牛喂呦，吓到我，阿牛喂呦。这样就对了嘛，好，这是旧版的，还有新版路线哦。反正这就是有人写信给我的，那个好了，那个就不要看了，我们看完了好不好？我只是想跟大家说，这一版已经那个有点旧了，感谢那个热心大大支持赞助啦，不过已经旧了，好不好？旧了，旧了。好了，这里可能会之后就变成公园之类的吧，好不好？这一块。然后这里是那个，北方公宅的出入口，咻，就这样，北方公宅出入口。那还有很多没有建设完成的，会再继续加强建设。总之会先到这里，之后可能后面还是有一段啦，不过之后再说好了。这个有人跟我讲说，对，我有在直播，有人有跟我讲说我切。是那个隐形模式关掉好了，不是公宅，公宅就是国宅啦。为什么要叫公宅？全面改名好不好？通通都叫国宅。全
全面改名好不好？可不可以？全面改名国宅，不要叫公宅二字，全面改名，秋风正式帮你命名为国宅，叫秋风铁路，不是国铁国宅，这样好不好？国铁国宅铁路路线图我刚才弄掉了，好不好？国铁国宅，那个最主要是有人跟我抱怨说，那个铁路目前也没有办法刹车，国铁不能刹车，我也觉得很可怜欸，对不对？那个乌帕村怎么下载？乌帕村不用下载，乌帕村有网址就可以进来了。之后你看到最后，我就告诉你，不然观众会跟你讲怎么进来。我现在要做一个铁路刹车系统啦，不然你们都不能刹车。而且我应该不用担心你们搞破坏吧？你们搞破坏就把你ban掉就好啦，抓到就ban掉啊。所以应该要可以放矿车，不要搞得那么复杂嘛，对不对？让大家能更正常的使用这个捷运系统，这才是我们做捷运的目的啊，对不对？算了，先放这个啦。他们都是这样，还要先解锁嘞，解锁，那么，然后把这个漏斗插进去，然后放一个压力板在上面，然后这样。这样可以刹车吗？这样可以吗？就是啾到这边可以刹车吗？然后这边放一个十字按钮，哎，这样可不可以？大家觉得嘞？这样应该就能刹车了吧？就是怎么样坐车，跟大家讲一下。我们就拿着矿车，自备矿车，丢到这个漏斗里面，按下去，然后推一下，然后坐上去。哎，真驾驶哦，反正就是推下去之后，我好想把你ban掉哦，你在乱吗？你去罚币、罚跪、面壁，去，你去面壁。再来一次，就这样，然后按下去，推一下，到这边之后坐着，按下去，就发车了，车子就过去了。对啊，一个未充能的加速铁轨有刹车功能，可是我的问题是，那个因为我的铁路是往下沉的，譬如说我这边嘛，对不对？我是往下沉的。这个先打掉好了。因为往下沉还有一点冲力，有时候会冲过去。我这个就是我比较觉得麻烦的一点，它冲过去之后我很麻烦。哎咻，这样子，这样有没有用？然后这个按钮就可以设在墙壁上，我们再重来一次好不好？这个按钮设在墙壁上，按错了，这里。好，我们再重做一遍，重新示范一下。哎，我又来示范喽！不要再搞我喽！不要再搞我喽！求求你！这样，哎咻，推，坐上去。发车喽！哎呦，看谁看聊天室？我都在看聊天室啊。怎么了？看聊天室你们也不开心？那我都在看聊天室，就不用盖了。不要这样嘛，好不好？各位，这样子开到这里。哎，等一下，哎，他还是过去啦。有没有？撞一下就过去了。看来没有很好的刹车系统哎。有没有撞一下就过去哦？一个好像刹不太住哎，怎么
怎么办？一个刹不住哎、欸。那加一个这个好不好？触发铁轨。可是这样子你就要起来再回去哎、欸。哎呀哎呀，我本来想说我在这边放一个触发铁轨，那你们经过之后触发铁轨会强制下车。可是这样子每一站都要下车哎、欸。如果我这一站不需要下车，其实我可以停在这边就继续往前啊，对不对？手机版不能玩，手机版不能玩，这是 Java 版，好不好？以前手机版可以玩的时候，大家没有好好珍惜，现在来骂我。这里，这里，这里，就是触发铁轨，你会强制跳起来。你看，你看，他还是冲过去了，冲力太大了。对啊，冲力太大了，这要怎么办？还是这样子，两格杀得住吗？两格杀得住吗？我先试看看这样子好不好？因为不需要啊，有需要吗？不用啊，因为没有回音就不用戴耳机了。对啊，来，铁路图可以放出来吗？可以可以，好不好？你们想看，我把它缩小一点。目前这是乌帕铁路图，放在这里好不好？放在苦力帕正下方。这样，我冲，我冲，我冲！哎、欸，你为什么怎么了？没有钱，拿里面的钱就好了。你要去做什么？哎咻哎咻。为什么没有三个都放的原因，是因为那个啦，之后有铁路要推过来，这个好像挡的，好像 OK 对不对？我是不想要每一站都下车，譬如说他开到这里，对不对？到这里之后，他可以不下车啊，就是他可以冲到这里，他可以不下车，然后再按一下按钮就可以继续发车了，连起身都不需要，不是可以很棒吗？对不对？连起身都不用，而且我们这边要做那个啦，要做发射器，然后要放这个。这里要先打掉一下，要做发射器，然后要做一个漏斗，我不知道为什么都要这样子发车哎、欸，谁搞的、啊？都是那个啦，都是烧饼搞的。我们就是这样子，然后解锁一下，咻，这样。然后把矿车丢进去，然后推出来，推过去，这样就可以刹车了。所以你们说三格比较稳，好，三格比较稳。那这个红石火把先打掉，三格就不会有问题了，是不是？那先回来看看。好，来试看看，再来一次，好不好？三格咯，咻咻咻咻，哎哎，冲了冲了！铁路的字可以大一点吗？哎，你们自己上去看呐、啊，麻烦，不要放了，你们自己上去看呐、啊。到了，到了，到了，到了！哎、欸，太多了，太多了，太多了，
它会冲过一格，可是因为这里是下坡，所以它会固定的往前冲。真是蛮犹豫的事情、欸、它就不能刚好停在斜坡，是不是？难过。阿雄。哎、欸，有哎、欸，有哎、欸，好像可以了。哎哎哎，对不起对不起，我打错了，好像可以哎、欸，那就这样子好不好？就这样，好，很好。这个要多开一个空间吗？哇，下面还有沼泽水、欸，有够脏的。要多开一个空间吗？先这样子。有哎、欸、有哎、欸，这样子可以了哎、欸，好像有成功哎、欸，有没有沼泽水？所以我这边也要同样的东西再做一次。譬如说，先放这个，哎、欸，放这个，然后 unlock， 不然没有人可以。发不出来，放一个漏斗，放一个压力板，放这个绿线，这里有一个红石火把打掉。哦，不是不是，错了错了。好，这样。这样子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按钮放在这里哦，按钮放在这，好啦，先这样啦，我们开车回去看看，来，丢，吐，推，上车，按钮，走，按钮只是先大概放一下而已嘛。到了，要到了，要到了！然后这边要做一下那个，这个这里要做刹车工具，因为这边是终点站，这边过来这一条黄绿色的就是往这边走，红色的黄色的就是往那边走，所以这里不需要做发车器，对，这里只需要下车而已，所以不需要做发车器。嗯。好，很好。那这边放几个中指的这个就好了。哎、欸，轻松简单，好不好？你保证会停在这里。好了，那这样就完成喽。那我要去沿用到各大景点，哎、欸，不是啊，各个火车站哦，各个捷运站，好不好？沿用到各个火车站。哎、欸，哎、欸，哎咻。走咯，我不要做回转，回转不好，不喜欢你们在那边回转来回转。这是单线道，来了来了，嗨，停得漂亮，继续发车。哎、欸，你坐错边了啦，坐错边了啦。坐错边还在跟我走，坐错边了啦！看，表示一般民众也可以坐国铁，有没有？到了，这边要改善了，改善这一条，这里一般民众也可以坐国铁。哎、欸，我有点懒哎、欸，秋风是懒鬼哦，秋风有点懒，秋风从这里开始复制好不好？啊，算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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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算 了，不要了啦，我想说用复制的复制贴上就好了，就不用再盖一次了，
对不起，实在太懒了。从这里开始。哎呦，打太多了。哎，好了，这样。放一个按钮在这，很棒。哦，地板没改颜色，不行。很棒。这边把它放好，先放地上的好了。放好，放好。好了，这里，这样就通车完毕了嘛。好，下一个。哎咻，嗯，这些其实都有站啊，把这些站名都打进去好不好？嗯，不需要，你们乖一点，干嘛要一直？一直要我请什么？请管理员。你们乖一点，为什么要请管理员？对啊，我的想法一直都是这样的、啊。你们很乖，你们没什么事情，我为什么要请管理员？对不对？大家乖乖的就好了嘛。这个打掉。哎咻！放在把按钮放在这里，放在门上，这样比较稳，对不对？把按钮放在门上。哎呀，这个我好像还没 unlock。可以休息，可以停车。那个，其实我不是很喜欢大家在我面前走来走去，走来走去。如果你们要走来走去的话，这里就得你们，好不好？我就去其他地方继续盖，没有什么问题。你们喜欢在这边走来走去，就得你走来走去，我就去其他地方盖，也只能这样子了。我也不能说什么，对不对？秋风大概一向都是如此。我先去。其他地方弄，所以这边要多一格，这里我已经有改建一些了，多一些。等冲哦，这里多一格，多一格。明天还会直播吗？明天会啊，明天是麦块 Tuesday。今天是乌帕村，九点会开奖，九点会抽那个、哦，会抽乌帕村，会抽那个乐透彩，有兴趣的可以来，赶快投注九点好不好？九点会抽乐透彩，乌帕乐透彩，乌帕乐透彩，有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中过啊？我们目前从来没有人中。中过，目前从来没有人中过，太好笑了。来来来，那个乌帕赚钱的管道很多哦。其实你不要一直跟我说什么啊，乌帕钱很难赚，钱好难赚哦。那我就要反问你一句，你一天玩多久？对啊。
他们说在乌帕村里面一天可以赚到1000块，所以感觉钱没有很难赚哦，一天可以赚到1000块。好了，我们来发车了啦，从最后一站开始发车，可以直达那个，直达家里，不是直达家里，直达那个中央站。哎呦，发车的方式都是这样子，然后坐上去之后按按钮，它就会开始跑。哦，有喽，冲过去喽！乐透要改成每一次都有人中吗？那、啊、你包牌就会中吗？包牌就会中，不需要每一次都有人中啊。会签，你们做梦梦到一个数字签中了就中了、啊，对不对？我不会阻止你们的。哎、欸。哇，你们每个人都塞进来，有点累格了。正常讲不会这么累格了。小学生的悲哀的小学生，有一点。冲哦，冲哦！小学生的吵架是怎样？哎呦，我比你还厉害！我一天可以赚1000元，你算什么？我一天可以赚2000元，哼，你算什么？我朋友一天可以赚3000元，哼，你算什么？我叔叔一天可以赚4000元，哼，你算什么？我爸爸一天可以赚5000元，就这样一直吵，有没有觉得很像小学生的吵架？那个有一格没有。我一直都在，我一直没有按加速啊。对啊，小学生嘛。国铁要跳车，不用啦，国铁改善计划、欸。耶、yeah, ，有没有？可以继续发车。有、哦，国铁改善计划，目前没有一格没有发亮的，我看到的都有亮。你们有在看到没亮的再跟我讲，我刚刚有改善一下。那个不要在国铁里面走动。我还要转过来跟你们讲，不要在国铁里面走动，好不好？哎，我们继续发车，继续往里面走。到了，到了，到了。这里要改善了，哎、欸，有没有中央站到了？我改善到这边嘛？你们就叫你们不要在里面跳了，就叫你们不要在里面跳了。他不见了，我本来还要把他踢出去、欸，哎，他被人杀了，啊，他被人杀了，不要再弄我喽，你们真的小朋友哎、欸，好了，跟你打声招呼好不好？耶、yeah!，Goodbye。不要再乱了，好不好？乖 ，Goodbye。
慢走不送。哎呦呦呦，到了到了到了，我们要继续我们的改善计划好不好？我们是来做事情的，本来的那个啦，本来都是要自行跳车啦，然后火车就会跑掉，有没有？现在秋风就是为了这个在改善，就是希望你不用跳车了，不用那么辛苦还要跳车。秋风就是在改善这件事情，让你们不需要跳车。哎咻哎咻，多辛苦啊！为了不让你们跳车，有没有努力的改善？喷射器、发射器，发射器放在这里，然后解锁。哎咻！然后放个漏，哎，漏斗有，漏斗压力板。好，连接起来，这里应该可以哦，就这样，这样，哎呦，还盖错，这样，发车按钮，这里，这里也要改，改到这一格好了。一样，奇怪，我不是隐身了吗？哦，加速，我是加速哦。我想说，哦，这里有人有那个啦，有人有放那个叫什么？那个烽火台啦，难怪有加速效果。道路改善计划。这样，好不好？一样放漏斗，放一片压力板。好了，这个以后是不是应该不要让大家过铁轨？所以应该要开。两道有没有？就到对面，要开两道会不会比较好一点？哎呦，这个有点挤，宽一点好了。这样，其实有时候我都怕他们爬坡没力耶，怕他们爬坡没力，多得你一点力好不好？多得你一点力，这个按钮不需要了。哎咻哎咻，好了，对不起，你坐错边了，坐错边了，火车的方向以后应该看这个发车方向，应该很容易就知道火车往哪边发嘛，对不对？像这个一定就是往这边发嘛，那个对面就是从对面发嘛，应该还蛮明显的，然后我们就发车。这个发不走吗？不够斜吗？哦，按放错边了，刚刚改过要重放，难怪我想说为什么不会发车。这一个啊，这个才对。啊咻，冲了，还在改建。对啊，目前上线好像是有。现在有到150人哦，对啊，啊，你们平常都不上线，哎，星期天你好啊，好久不见，老天都来了，这么夸张哦，哎呦，又到了，等一下啦，又要追车了啦，又要追车了，跟老天打个招呼就要追车了，好了，又到了，这是叫什么西农站。去看一下西农站，西农站这里，
我们的捷运站还在改建呢。对啊，这里也是要改善一下我们的上下车路线。这个我看一下哦，好了，就到这里好了，从这边开始。从这里好了，这里够吗？我有时候都怕路不够欸，他是从这边来的嘛，所以这边要刹车，刹完车走到这里，这样差不多，走，然后这个换成漏斗，走，好，为什么吸不起什么东西了？身上满了不是也可以吸吗？哇，现在还有这种功能哦，东西满了不就不能吸了，真麻烦。我以为创造模式全部都可以吸耶，你又回来了，不要再乱了好不好？我还有保留你再去跑步啊，再去跑啦。我还有保留你哦，创造模式你随时都可以吸好不好？那个说不能吸的人可能没有玩麦块吧，好不好？又飞走了。可能没有玩麦块，有没有？那个不常玩麦块的，我们就不要跟他讲这么多好了。对，大概就是这样。这个应该要往中间一点，发车都在中间好了。创造模式的时候是可以把任何东西吸起来的啦。哇，里面好多，这个好多矿车哦。好麻烦哦！哎咻，他这个可能是伺服器有锁什么东西吧，所以导致你不能吸东西，就是身上满了就不能吸。现在我在玩电脑版啊，对啊。压力板不能使用，就要叫那个、啊、叫烧饼出来骂啊！你们有事情就跟烧饼说，我没有办法常常在线上。哎，有矿车来了，还在改建。你们有什么事情就跟烧饼说好不好？我没有办法常常在线上，所以就没有办法常常就是改善，立即改善，马上改善。那烧饼比较常在线上，他就是伺服器的管理员。那他会改善你们的大大小小生活，你们有什么问题就跟他讲，不要来跟我讲，跟我讲比较慢。这就是很直接的事情，跟我讲比较慢，跟他讲比较快，大概就是这样子，好不好？我让你们早点加速，这样子可能会好一点。秋嫂要买新衣服。这件漂亮，可以。秋嫂又买新衣服，下面不是混凝土，好，马上改。这件可以。可以，这件可以。秋嫂又买新衣服了，我又没有新衣服，我要穿旧衣服。我还买了两个一样颜色的。他秋嫂很喜欢同一个款式买好多件，我都叫他不要做这种事情。我喜欢包色。他喜欢包一大堆色。哎、欸，这个坐对边了，坐对边了，哎、欸，可以，估价，恭喜你到西农站了，我们继续好不好？禁止不行，所以我们要用飞的，这是什么原理啊？哎，可以进来玩啊，当然可以。这里有没有？这里其实还有一站，被低估了。你看这里没有被写进来，
我放大一点给大家看，有没有？西农站过去就没有了，就西方公仔不是？你看这里还有一站，这一站没有被列入，好可惜哦，没有被这一张。有没有最新版的？好不好？最新版的，你寄到我信箱，我等一下马上公布，好不好？最新版的铁路图，最新版铁路图，国铁目前只有两条而已，秋风也只改善这两条，之后可能会，哎、欸，我还带参加奖、欸，之后可能会做其他的改善改良啦。我忘记是从哪边到哪边了、欸。哪边发车到哪边？哎、欸，那个地板上没写，没写。哎、欸，等一下我走错边了。这个才是那个啦，这个才是那个，西边的公仔有没有？西方公仔在这里，你可以，其实你可以直接花钱呐、啊，花钱传送就到家了。那国铁在这里，在这边搭，你到这边。按 Shift 就到国铁了，有没有？就在这里。然后你自备一个矿车，自备矿车丢到这个金字的压力板上面，按下，然后把矿车推到这里就可以发车。可是我现在不是要去这里，我现在要去这一条，所以蓝色是一直过去。好，哦，那个要记清楚哎、欸。和咻，推，往回推一点点，上车按钮，然后就可以到，继续往前走了。不怕矿车被抢吗？你丢进去的时候你就踩压力板嘛，对啊。有点不原味的原味生存。哎、欸，对不起，你坐错边了，兄弟，你坐错边了，兄弟，你坐错边了。兄弟又被他一定很干，说你为什么要把我推走了？因为你坐错边了啦，好不好？我应该要在那个地板上有那些符号，让大家不会矿车坐错边。之后会加强一下，加强宣导，好不好？加强宣导，又飞走了，辛苦你了。又走了，没有，这里，坐，其实有一些还是有开一些天窗天井，那之后可能会考虑做一个外环吧，外环到这里有没有？哎，继续走，好，这一站我们到了，有 DC 哦，这个伺服器有 DC。应该之后会加强啊，加强宣导一下，可能在墙壁上会有一些宣导吧，加强宣导。哎，到了，没错，就是这样，继续发车，很顺。手机不可以进，再说一次，这是 Java 版，哎，有没有？这就不会撞在一起了，哦，就可以提高整体运量到最大值，是不是很棒？对，有空地就可以盖了，有空地就可以盖，到了，对，就到这，好，所以我们这里要盖这个，然后盖这个。盖一个发车站，发车的，然后要解锁发车的，因为那个为什么要 unlock， 是因为所有东西都有上锁啦，那个上锁的数量有限制，就是你可能你一个人可以有多少上锁的大箱子，其实已经很够用了，你就把你的重要的东西就放在里面，就不会有人偷走你的物品，
已经比前几代乌帕村好很多了啦。大家就不要再看到秋风就抱怨说我的东西被偷了，我的东西被偷了，好不好？拜托各位了，算我求大家了。你的东西被偷了，我怎么办？我也不知道要怎么办。你为什么不把东西放在上锁的箱子里？然后一天到晚跟我说我的东西被偷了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帮你，对不对？我能帮你的只有哈哈哈，活该啦！谁叫你不上锁？不然我还能做什么？啊，你们不要逼我吗？哎呦，我又忘记改了。哎呦哎呦，好多人好多人，现在还在改还在改，自己把矿车打掉，还在改建还在改建。很快就好了，很快就好了，好不好？现在已经有人来了、欸，这样子，好，改建快要好了，等我一下，好了，改建完成，改建完成，往回推，对，往回推，没错，坐上去，按按钮 ，perfect， 漂亮哦，你们已经会坐国铁了。你们已经会坐国铁了，学习坐国铁一点都不难。你们已经会了，这个之后再改善好不好？先这样，先让那个发车能够正式发车，好不好？会坐国铁一点都不难。所以我也要坐国铁，我不要走路。我也要学习，我要在这边不停的示范如何坐国铁，国家铁路就跟上国道一样。哎、欸，推一下，推到这里，坐上去，发车。哎哎哎哎哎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有一站发车怪怪的，是不是？等一下再去改，好不好？我会来回测试一次。新手都会坐。前面好像有东西在地上飘，是不是？哎呦！我们要到了，我们要到了。我本来是预计大概100格就会有一站啊，可是这一站好像离得比较远一点，有到终点站了。100格应该就要有一站。好了，到站了。哎、欸，有人跟着我，我在这边多放几个，这样，这里不发站，不发车，对，这个不发车，这里才要发车，这个发车的往后面移一点，等一下有问题的我就去改善，好不好？有问题我改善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那个叫西农站。那个名字不是我取的，先跟大家讲一下，名字都不是我取的。我好像有取一两个。这个，哎、欸，等一下，对不起，放错边了。对不起，放错边了。这样才对。这有电呢、欸，哪里有红石火把？哦，这里哦。我想说为什么会有电？好，这样放一个按钮，放一个漏斗，放好，可以了。这个漏斗有锁住吗 ？Unlock， 好了，可以了。插一根火把在这
非常好，看能不能用。哎咻！哎，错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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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是这样子，不是这样子，这样子才对，不然发车会怪怪的。有 BL 线吗？你要什么 BL 线？没有，这样才对。哟，出发喽！铁路图又寄了，哈哈哈！等一下去收信好不好？哎、欸，现在真的有比较累格，人在太多人在上面了。中央两舱，中央两舱，坐火车有吗？要坐岛式月台吗？没有，没有很响，这样子就要弯呢、欸，弯过去，到站的时候就要往旁边弯呢、欸，就不会集中发车了。这个月台，哦，后面好多人哦。后面好多了，铁路很长啊，铁路有几百公里耶、欸，不是几，就是很多几百格，铁路应该有，不是几百格，应该有两千吧，两千格应该有的，就是长度南北向各两千格，就是东西向和南北向各两千。秋风耗费多巨资，哪里有问题？哎、欸，冲过去了，真的有问题。等一下，这个为什么会冲过去？为什么不会停在这？这个没有起到刹车的作用吗？还是后面有人在推我？嗯，这个锁起来了是不是？这个物品没有被锁。没有被锁啊，不能用吗？你们踩看看，漏斗怪怪的哦。漏斗也可以被锁吗？没有被锁啊，你们再试一次好不好？刚刚是不是有人在推我？对啊，可以吗？不行吗？不行叫烧饼来。哦，那应该是漏斗方向错了，对不起。再试一次，再试一次。我还你们矿车好不好？就就踩一下，不行吗？哎、欸，不是有粘到吗？这边的行不行？我看一下，就这个可以，这里的不行是不是？好了，不要再踩了，不要再踩了，不要再踩了，我重放一次好不好？不要再踩了，算我输给你们了。这个，应该有粘到吧？试看看。哎、欸，他没有过去哎、欸。有啊，有过来。你们是不是一直踩把它踩坏了、啊？你们是不是一直踩把它踩坏了？没解锁，刚刚有解锁吧？我记得我都有解锁，没有被锁啊。对啊，没有被锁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叫那个烧饼来啦，帮我搞定好不好？嗯，烧饼，你有搞定这个？不知道是哪里那个指令没有解锁，我觉得是有没有？这里是乌帕村有没有？这里有没有拥有者？
一定是他搞的，一定是那个烧饼搞的。烧饼不晓得在必杀棒搞的，我弄的就没有问题，有问题的是他。搞定，你得我搞定烧饼，你得我搞定。我要去先去中央站好不好？那个先把这一站记起来，你们上线的时候就叫他搞定。然后有矿车没有办法上车的，就叫他赔。烧饼没搞定，就叫他赔。反正你就叫他赔就对了。我要去开大奖，哎咻！那个刚才说九点要开乐透嘛，乐透要开了，要开奖了。要开大乐透彩咯，来啦，趁你们趁现在还没有买的赶快买，快快，很快就要停止购买了，快快买。要买咯，要开始咯。乐透彩开奖咯，开奖，本次号码1665，噔噔噔噔，1665，没人中奖，恭喜各位，没人中奖，1665，没人中奖，下次请继续。秋风大蓝教欢迎你。哎，我觉得是你们包牌包太少了，你们要包多一点。你买个1000号，对不对？五分之一就赌那1/5的中奖几率，你们包的太少了。你们只用一个号码就想中，对不对？这是不可能的事情。你们包牌包太少了，应该要多包一点。哪有这么多币啊？1块钱就可以买了，好不好？你们一直说没有乌帕币，乌帕没有，而且不是乌帕币，是星空币耶。对啊，是星空币耶，不是乌帕币耶。我看一下要怎么买，好不好？不是这个，不是这个，去道具商人这里，这里，这里。我跟大家讲要怎么买。哎咻，哎咻，资源这里。地狱资源不是这里，哦咻，好，不是这个，也不是这个，哦咻，战利品回收，收集腐肉，你就挂在生怪箱旁边，收集2组腐肉就有钱了。我天哪，这里还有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农产品，要嘛就种马铃薯。送个5组就有了齁，5组放着下线回来就有了，还可以去钓鱼嘛。欸，等一下，鱼不能在这卖哦。鱼勒，鱼怎么在哪里卖？鱼勒，鱼，欸，那个跟他讲一下，鱼要那个鱼要卖一下，我记得还有地方可以卖鱼的。鱼，回去这里吧。那个钱都不是我定的啦。这里矿物回收，这里还可以回收矿物。欸，我的天哪，矿物回收。欸，现在没有回收矿物了。哇，为什么没有？以前有的，一定是被你们不晓得怎样弄掉了。鱼贩啊，这里啊，拜托，鱼是最好赚的，钓鱼就有了。
到底哪里不好赚呢？你钓一些生鳕鱼，十条就五块，五块，太好赚了吧？哦，难怪有人上线就在钓鱼。十条就五块，哎，到底有什么问题？你们到底有什么问题？每天跟我抱怨钱难赚，钓鱼就有了。那个不要以身试法，好不好？那个拆我铁路者，那个永奔伺服器，不要以身试法。你现在拆回去，在还没发现之前，赶快补回去。被发现了就被永奔了，好不好？各位，就这样。那个不要以身试法，不要挑战。钓鱼是犯法的，还有钓鱼犯法哦，还有这种事哦，钓鱼哪里犯法？没犯法啊，钓鱼很正常吧？钓鱼为什么犯法？为什么犯法？府主会公告，说钓鱼犯法者的人出来。出来啊！到底谁说钓鱼犯法啊？你自己不钓鱼就说别人钓鱼犯法吗？是这样吗？我在想是不是这附近有什么东西阻止了他那个，阻止了他？没有啊，没有啊。对啊，没事啊，感觉很正常啊。哎，我差点就要把你围起来了。哎，有人跳不上来了。嘿嘿嘿，爱玩吗？爱用吗？坑杀有没有？啊！我倒一桶水让你游上来了。冰火五重天。爱玩吗？你们没事就爱跟着我们。好玩哦，好玩哦，不要再跟哦。漏斗哪有要充能啊？反正就是那个啦，领地被锁起来了啦，那个应该是烧饼的问题啊，大家不用想太多。你们发不出矿车的，就是烧饼的问题啊，烧饼人有问题啊，哎、不是、啊，烧饼他那个权限没有开放啦，这里的权限没有开放啦，这边可以发，这边可以发车，这里不能发车是不是？可以啦，可以了，好不好？你们试看看，我的都可以，你们试啊，叫你们试又不试，给我试，去试。不是的，瞬间把你们 TP 到一千格之外，不用丢给我，我可以，我刚刚试过了，我可以。哇，有人在盖外面呢，一定要把我的那个车站搞得这么神秘吗？你们一定要把它弄得包覆的这么神秘吗？包覆的都不知道它在哪里的神秘。那个叫建筑师把那个这里改建一下，好不好？秋风生唧唧，叫那个建筑师把这里改建一下，上面的那个改建一下，反正他们会改建，就交给他们了。我的规划就到这里，好不好？我还要这个东西向的规划完了，现在要换南北向的了。南北向刚刚有人一直在旁边，现在越来越多人，越来越多苍蝇在我旁边绕啊绕啊，越来越多苍蝇在旁边绕啊！你们不要在这边。不要在这边再走动了，好不好？刚刚那个出入口太丑，对啊，我也这么觉得，你们也这么觉得，对不对？我也这么觉得。你看上面的字都写好看的，大家还不是一直在走，都不配合，从来没有配合过，有没有？禁止走路，有没有？大家也是在走，从来没有配合过的，只有我在飞。没有人在走，等一下我应该要用
TP 的，不是，我应该用那个传送大法。反正建筑师会盖完，建筑师我这么多天没在线上了，你怎么都没有盖？你都在干嘛？你不要偷懒哦，你不要偷懒，我要去北方公宅了，哇，这里就是北方公宅，嗯，这里还有那个已入住和未入住，目前还有一二三四间空房哎、欸，大家赶快来哦，赶快抢，是不是这一间？这一间是空房，哦，这一间还没有人住，这一间是空房哎、欸。哇，国宅不抢手、啊、国宅不抢手，你看这个有门有锁的就是有人的了，国宅这个连门都没有，这门是被人家偷打掉是不是？我看一下这个门是被人家挖掉了吗，还是他自己挖的？以后你们有什么事情就去申报好不好，不要来找我，我没有办法帮你们解决。国宅才对，我应该要讲国宅，你们一直都讲公宅，现在要证明国宅。从这边下来，好不好？国宅开发案到这里，嗯，这里就是国宅。你们喜欢打来打去哦。哎、欸。不要跑，不要跑，已经来不及了，走。下一个是你，好不好？走。是不是你？是走。你们一起作伴啊，哥俩好。目前后面的那个还没开通，先封起来好不好？先封路，先这样。我们要去丢矿车。哎咻，这里。哦呦哦呦，走喽！大船都是哎，现在才发现。有到了，到了，到了，到了！哎，漂亮，继续走。秋风现在都采人性化一面的，那如果靠近我的都把你杀掉，谁敢来啊？应该这样子对不对？靠近我三尺之内的就把你砍掉，这样好像比较严厉，对不对？那里改建好了吗？那里都有，不用客气，不用客气。慢一点的时候，那个伺服器人少一点的时候就会跑得比较快啦。现在有点小累，我是觉得啦，人比较多的时候比较会累，是因为现在在直播，你们看到直播就大家就冲进来，平常也没看到你们在玩啊，所以一堆刚刚上线的，一堆刚刚上线的来看看来当苍蝇，然后在你身上绕啊绕绕啊绕绕啊绕，当苍蝇，然后不是就这样别人在那边边搓来搓去。等一下，哎、欸，有人破坏那个，破坏国铁，哦，被抓到了，哎、欸，这个可以查吧？千万不要以身试法哦，秋风这两格就先原谅你，以后不要做这种事情了，好不好？以后不要做这种事情，不要轻易的打损坏国铁，会永奔伺服器哦，很恐怖的，好不好？千万不要以身试法，再次强调。不要以身试法哦，打错格了。这个然后把这个
你来这边好好玩，绝对是欢迎啊。那你在来这边乱的话，这还用说吗？当然是不欢迎啊。我们都已经乌帕村已经重建这么多次了，好好珍惜啊！我只能说一句，好好珍惜，好不好？对不起，你开那个铁路开错边了，铁路开错边了。这个好了，这样，那我要继续发车咯，这里改建完了，继续发车。哎呦，哎呦，差点没做到。屁孩好像有红包。有啊有啊有啊！怎么查国铁是赔谁谁破坏的？其实都查得到啦，我相信那一两格可能不是故意破坏的啦，所以我就没有很在意。我们不要把人想的都这么坏。哎，这是中央站哦。把矿车回收一下。南北向有没有？这也是中央站哦。我刚才是从坐这边过去，所以这个要打掉。这个是打掉的，保留这一个，这个保留。这个打掉。哦，哎呦，秋风的建设不是这两个。好，看到我就拿剑挥我，你们有剑很了不起哦。那个数，我应该要来躲猫猫，对不对？数到三十，我回头看到谁的 ID， 我就把它砍掉，有没有？数到三十哦，回头看到谁？就把谁砍死哦，好不好？啊，有吗？要来玩了吗？啊，我可能下一秒就喊三十哦，我可能下一秒就喊三十哦，要不要？要不要？有要来就来啊！真的是哦，让我做事好不好？你们说要改善我才来改善的，不然我干嘛？我干嘛没事在那边弄铁轨？是不是？不要乱了，乖好不好？在这边放按钮，放按钮，好了，这个改善好了。好，三十就是你，就是你，哈！噔噔噔噔噔噔噔，下一个还有没有？下一个三十还要不要来？不要再乱了。还有人要下一个三十吗？下一个三十，一直拿剑砍我，你要吗？好不好？我其实这个我不想杀。走掉了。别接近秋风，不要挑战秋风。然后在那边一直，我在做东西的时候，一直在我面前挥刀，挥来挥去，挥来挥去，累耶，累。别难过了，别难过了，哦，别难过，你是第一个被杀的。第一个被杀的，看直播谁捡走了，去跟他要。我没捡，好不好？我一个都没捡，不要跟我要。哎，这一站比较近，这个往旁边偏一点。哎，去找他要，去打他，去打他，去打他，不要再来乱我了，好不好？乖。一直砍你们，我也会累。我是来做事的，我不是来做这些无为不为，我是来做事的。你们让我做个事好不好？
我做完的，谁在享受？还不是你们，对不对？让我把事情做完，乖乖的，好不好？这样，这样可以吧？好像过来一点会比较好一点。哎咻，哎。这个漏斗，漏斗放下去，然后踩压力板，踩压力板，压力板，这样，这个要移位置，移到旁边来，那每一个都要解锁。好了，有了，有了，有喽。两格就好了嘛，对。好了，这样应该可以了吧？嗯，放一个按钮在这。秋风要继续实验。哎，这一站怪怪的哦，我看一下这一站在哪里。这一站还有转弯呢，哇！这一站出来是公园呢、欸，有没有？离乌帕村乌那个中央站没有很远，马上就到了，一个拐弯，这是难得有拐弯的哎、欸，难得拐弯，哎、欸，你到了，继续发车啊，继续发车，你不发车我要发车了，走了。哦，到了，到了，到了，这里又有一站，有没有？其实很多站，这里很多站。哎，好，这里有左右边站哦。上楼电梯。啊，这是转乘什么线？你们自己挖的哦。啊，铁友会善转乘示范。你们自己挖的哦，还有上楼电梯哎，你们自己挖站的哦。嗯，哎，我的，其实我跟大家讲，我的是直通到外面的，你们不要这样乱搞好不好？你们不要随便动用国有财产，什么国有财产，我的是直通到外面的，你看。我的这里本身伸到外面来，哎，结果被搞得这么复杂，啊？有没有？何必嘞？你们绕一下旁边会死哦。啊！不要这样好不好？不要这样好不好？我这边好好的延伸上来，结果硬是被人家改道了。有没有？本来这一条是跟下面这一条连着的，一路就可以走到外面。你中间要怎么延伸，我不管。哦，那个，我建议大家在伺服器里面不要用蓝冰坐船，不要，因为。伺服器可能会判定你移动速度过快，把你崩掉。建议大家不要，好不好？我当然知道蓝冰比较快，我也为什么我没有盖蓝冰，就是因为这个原因。这个，对不起啊，秋风不开心呢、啊。秋风不开心呢、啊，你们改善一下好不好？那个，我改善，我不需要你们改善，我帮你们改善。这里好不好？延伸从这里到这里，我改善。哎咻，
小爱小，气死我了！你们这私铁竟然影响国铁营运哎，竟然影响国铁营运，还敢大言不惭的跟我说你是国铁示范，什么哎，这转乘站示范，太夸张了！世界都反了，世界都反了！我应该好好自制一下你们。哎呦哎呦！等一下，我会让那个留一个空间给你们转乘，好不好？好了好了，要打破了，要打破了。这里不要这个了，不要这个，不要了。我帮你盖这个回去啊。哎咻哎咻，把这里都盖好。那这有什么告示牌？转乘，那个从这边更改一下，你们就从这边走出去不好吗？从这边走出去不好吗？很好啊，对不对？这里走出来不好吗？我觉得很好啊，我帮你们改。哪里不好？到底哪里不好？到底哪里不好？是不是很好啊？我们甚至可以从这边走下来，也可以啊。从这边走下来好了，很好啊。到底哪里不好？硬是要更改我国铁路线，对不对？这样不是很好？没有不好啊。你看，一下来就是。一下来就可以乘车了，到底哪里不好？硬是要更改国铁路线，有没有？这样不是很好？一级棒！而且我不晓得这个这里要干嘛、欸，哎，对不对？封起来。你们要走过来了哦，你们肯走过来了哦。这样，哎、欸，等一下他们有凹，有凹我就陪你们凹，好不好？有凹陷我陪你们凹。哎呦，你看这样子，这一条我就真的就不知道要干嘛哎、欸。何必做的这么复杂嘞？你们要转乘，也不需要这样。我知道你们求好心切要转乘，可是没这么复杂啦。难怪很多人都说我不知道国铁怎么搭。你看，我只要从这边下车了，我走上来，你要转乘就直接转乘，哇，顺干他杀嘞！搞得这么复杂干嘛？对不对？或是可以直接。要直通转乘，我在这边再帮你们开一条路好不好？不要这么麻烦了，哎、欸，感谢董内，直接过来了好不好？更简单更快，不需要这么麻烦了，是不是？对不对？国铁转乘啊，干嘛搞得这么辛苦？我这边帮你开通一条，可以让你直达的，好不好？让你们开开心心。不要说什么秋风都在压榨你们，秋风都就直接从这边开一条，简单明了，有没有转乘？也不需要从这边转乘，这么辛苦。这里应该可以封起来啦，这里其实真的不需要路、欸，哎，我是这么觉得啦。
是不是？就从这边这一条甚至可以不用，甚至可以把这里围起来，然后直接转乘，就从这边有没有？你们要转乘，就可以从这边直接下来，有没有？你们喜欢的嘛？这是你们的事情，这个我不是我国铁的范围，这我就不影响你们了。你们就到这里好不好？这里是国铁的，就不要再乱搞了，不要再乱搞了。我们国铁的出口是这里，就可以直接来看看一些，就有接入嘛，对不对？这里之后会盖一个站体，那个建筑师会盖，建筑师会处理，好不好？哇，国铁都默默的被人家改善，真是莫名其妙，莫名其妙。就这里加进来有没有旅游加你们的 U 加私铁 ，U 加私铁很棒。我觉得 U 加私铁很棒，我也很乐意跟私铁沟通，就是直接连接私铁，我也很乐意，好不好？秋风没有不乐意，秋风很乐意。好，秋风的铁路就到这里，剩下的就是私铁范围，这里就得交给私铁。私铁的话，我来帮你设计一下。嗯，这个到这里好了。秋风来帮你设计。这里给你一个柱子好了，这样感觉比较对。好，然后这边用的是火把嘛？好，这样。嗯 ，U 加，嗯，我都帮你铺好好的哦，改善措施，让你宾至如归，宾至如归，没有这样，哎、欸、哦，它地板是用石砖，其实我们很照顾乌帕的、欸，国家是有国家的道义存在的，国家不会乱搞。而且我一直觉得，这里为什么要这么窄啊？只有三格，看起来很不舒服哎、欸。你看，我们都四格哎、欸，四格多舒服啊！不知道为什么他们不喜欢，你们不喜欢四格哦？哦，我们国铁应该到这里就应该要迁到这里，对不对？帮你延伸好不好？延伸，延伸，延伸，延伸到这里。好了，不延伸了，这里还给你，这里是你们的。哎、欸，这里是我的，这里是我的，这里是你们的。我看一下这里要，这里要封起来吗？不知道他们怎么搞的、欸。就这样了啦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他这里要凹下去，可能他们喜欢这样吧。然后建筑师来搞定了，建筑师搞定，好，就直接连接就好了嘛，干嘛这么累嘞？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哦，你们喜欢私铁，我从来不会阻止你们。哦，私铁的入口怎么这么不？其实我是很想我好像有坐过这一台列车哎、欸，你看这里也可以下去啊，然后那边国铁也有直接来，可能是他私铁要自动上下吧，对不对？自己也有自己的上下，那我要不要帮你改一下？不然只有一边呢。从这边好不好？还是从这边？从这里好了啦。他们自己也要自己的上下，看一下开哪边比较好，下去看好了。走这里上去，走这里好了。感觉他是这样，可能会压到我的东西。
那也没办法了。哎、欸、哎、欸，卡到了，真的。勉勉强强，就这样。如果要不卡到，还要再过去一点。再过来一格哦，这样。那我还在帮你们改撕铁，这个应该撕铁就是私自自己要改的。我竟然在这边帮你们改撕铁，真是不合理。我现在在这边帮你们改尸体。好了，就这样了。不要再任意变更国家铁路。不要再任意变更国家铁路。国家铁路网。好不好？这里收归国有了，感谢你的合作，谢谢。收归国有，好了，我们继续改善，好不好？所以这里全面封闭，好不好？上面这一块全面封闭，不需要。哎咻哎咻！哎哎，要封起来了，要封起来了，封闭大典。好，就这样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这里要封吗？这里不要封好了，这里让你们开通好了，这里让你们通，这里让你们通。我觉得这里要有一个下去的路、欸，哎，这是这是他们的设施，所以我觉得要有一个上下去的路。刚刚这个楼梯应该要留着，哎，那个得撕铁自己弄好了。我是觉得应该要有一个下去的路了，不管是从这边或是从另外一边。是应该要有的，不然从这里下去好了。哎咻，换一边好了。你看，又有人在苍蝇在旁边绕啊绕。30秒追杀令又要来了吗？30秒追杀令。按错了，哎、欸，大家都会怕、欸，瞬间闪人呢、欸，30秒追杀令，好，就这样，好不好？很好，可以了，这个之后他会改，那个这样还能叫撕铁吗？那个不是我维护的，不是国家维护的，好不好？不是国家维护的就叫撕铁。这个没有上去的电梯，好不好？这个秋风封闭，封闭有没有？我怎么听到怪怪的声音呢？已经封闭了。30秒追杀令开始了，我不收归国有，我不想收归他们，我不想收归他们的。我是坐这里，从这一条坐过来的嘛，所以这里。哇，这样这个放不下。
其实我也不喜欢用这个玻璃耶，这个玻璃导致我的入口门好小哦。先把它弄掉好不好？Unlock， 漏斗。乐透好像还没有开哦，你们晚一点再开好不好？好了，这样应该可以了。这个打了，哎咻哎咻，转成不用太麻烦，让你们快速转成好不好？那你们喜欢转成就从这边转成，快速转成，很顺很好，就这样。国铁接私铁哦。快速转乘，方便又好，不需要额外多花力气在那边走来走去。我想说，怎么跟我之前盖的已经天差地远了？啊，那个还是要，按钮还是要，水桶应该不用了。好了，可以了。盖完了，继续巡回。这里就交给后续的人去处理。哎咻！哎，上车，继续走。我以后应该是不是应该要那个什么？只要你在这里铁轨上面看到的，就把你杀死。铁轨在铁轨上面走路、飞行、滑翔的，全部都杀死。哦，要不要做这件事情呢？暴君模式才开启，好像不错哎。暴君模式开启，嗯。哎呦，这个已经有了。哎，等一下还没解锁。好了。哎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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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先打一下，打一点掉。反正这个会再慢慢设计。按一个按钮。这里的也好了，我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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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个有解锁吗？好像没有，对不对？暴君模式，对啊，你们喜欢吗？
走开啊！站在这干嘛？想死吗？想死吗？我还要请走你们，很累哎。再见！又送走了，一直送他们走，我也很累，我也很累。哦，这里忘记要放按钮了，我也很累。再见，继续发车咯，手机版不能进，哎、欸，卡住了，这里怎么了？这里没铁轨，出轨了。一千里之外，有没有？真正真的一千格，好不好？等一下，看到一个东西哦。有人竟然还来拨这一根控制杆，有没有？保护我一下我的国铁好了，不然有人会乱拨。保护我的国铁。还要隐身于暗室，有没有？不然会被人家发现。好了，这样 OK 了。隐身于暗室嘛，这样他们在地道里面就不会发现了嘛，不会发现就好。我这个绝对不是豆腐渣工程，绝对是。很棒棒的工程，是有人破坏国铁，这就叫破坏国铁。不过只是拨跟控制杆而已啊，我是觉得还好，觉得没有很严重，没有到要奔人的境界。到了，这里有一个车站，有没有？这一个车站还没有盖，真可惜。我这边还有放两个车站呢，这里，你看可以上来，上面就是私铁，下面也是。其实我不晓得你们私铁是怎么建成的，因为这么大规模的建筑物，跨过很多，这个应该只有在郊外才盖得出来吧？市中心不可能让你这样盖啊。市中心不可能让你这样盖啊！这个跨过一个那个峡谷啦，哦，这里到上面雪地区，我还在这边盖了一个大致的站体。先来那个好了，先来盖。哇，这里要盖站更难了，浮空的地方要盖站。有难度哦，还好我是创造模式，对不对？现在应该庆幸这一点。这个往这边走，哎、欸，不要挡住我，好，谢谢你。可是如果这样子盖的话，这边就没有空间发车了、欸。对不对？这样怎么发车？这样没有空间发车啊！真麻烦。
其实秋风有一些更狠的方式啊，也不需要杀你，我就把你 TP 到基岩地牢里面。你们这么喜欢看，就站在这边看。那偶尔我再回来看看你们，你们喜欢吗？我就把你们放到基岩地牢里。基岩地牢，你们也不会来乱我，有没有？这样我也省心省事，好像也不错、欸。基岩地牢，看直播不就好了吗？这个跟看直播，我觉得不然我隐形，你们也看只看得到一个方块，还不如来看直播。为什么不来看直播？看直播嘛，去看直播好不好？直播很好看啊。哎咻哎咻！这样，哎，哦，我隐形了，看不到。你了不起，看到一个方块在那边盖而已。搞不好换一个人盖你也不知道。哎咻，这样应该会人会比较少吧，我觉得啦，希望啦。我刚才意思是一直做黄色这一条线路来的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就是黄色这一条我要往下。这样应该就没错了吧？黄色这一条往下嘛，然后玻璃，先这样子好不好？这样，哎呦，丘比都在叫了。丘比你不开心哦，不开心跟我讲啊。哇，电竞传奇还没有完结，当然还有啊。哎，那我现在手上拿空的，我是让我穿装备吗？哦，这个，这样，看你们要看什么。这样子，再按按钮，是不是就可以发车了？两个人都发车了，很好。那我也偷偷跟着他们，偷偷跟着他们。哎、欸，又到一站了，这里是干嘛？这是干嘛？这里还有人偷东西是不是？这里有人偷东西是不是？哦，这已经到终点了。好，那先在这边封起来好了。快回来哦，快回来哦！这里有一个这个啦，入口，一个是在这边，出入口这个啊，南方公宅啊，如果没记错的话，这就是南方公宅。然后这边，这是另外一个出入口，有没有？南方公宅出入口。二号，这里，这里连楼梯都没有盖、欸，这里连楼梯都没有盖，目前建设有限，已经到了到底了，到底了，是不错的啦。所以这个一直过来，这里不用盖，终点站，那这里要盖。这里要盖一个发射器，发射器，这里应该要靠这边一点，
这样到底了吗？这个盖发射器啊，发射器，短短的。好，目前终点站大约先到这里，好不好？之后会继续往后延伸呐、啊。等秋风正式开通了，因为这些路段本身就本来就在营运了。哎咻哎咻，哎，本身有在营运，这个好像没锁，对不对？锁起来了。这样子南北站都弄完咯，解锁好，南北站都弄完咯，然后也可以发车咯，有没有？就这样，咻，咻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，看一下，看一下刚刚有人寄信给我的乌帕村 3.0 路网最新路网图。最新路网图，哎呦哎呦，他们还有命名呢。第三版了，想不到这么快就要第三版了，这个版数实在太快了。那个命名都不是我命的，来看一下啊，看一下这个。这个还有什么东西？这是什么？文怡，文怡站？怎样？你女朋友？乌帕西门有这么多车站哦！我的天哪，好好笑哦！私铁发展很活跃，对啊，私铁目前有几大私铁？我看一下哦，一二三四。五六六大私铁，其中 U 加这个私铁就包含了一二三四条线。我看一下东门，这就是西门、北门、南门，那个不止吧？这里不止两个站吧？这里也不止两个站啊！哎哎哎，最新版的还没有加上去，这里刚刚规划的。不止两个啊，我们再去看一次，赶快把这个补上去，该补的要补，该补的要补。那个私铁不用申请，你自己规划就可以了，那个我没有在管你们的，秋风不管这个的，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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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，就这样了。秋风不管你们私铁营运，我只管我国铁营运。以后会有环状线，好不好？绝对会有环状线，绝对。看一下哦，北往北发车的是在这一条这边，往北发车的。我身上好多矿车哦，都被矿车塞满了。往北发车，这里坐上去发车。走咯，来的啊，来啊，乌帕北门，你看第一站乌帕北门，耶！哎呦哎呦，有人抖那150块，说老实话没有站名啊，我根本点点也上去也没用，已经早就趁哦，早就跟大家争站名了，那我命名好不好？没站名我命名，全部都由我命名。哎，丘比来闻什么？刚刚还在屋顶上的吃饭你就跳下来了。
棒哦！我来把站命名完。哎，这太久了吧？这一段做太久了。这段做的有点久哎。这一站中间应该会再设一站，先这样好了。这一站就叫那个全名叫北方沼泽站，对，这一站我就随便立一个告示牌，你们之后再改。北方沼泽，我把所有名字立完就差不多要休息哦。那个秋嫂已经叫我吃饭了，我们不能再玩下去哦。小徐，哎，克制一下他。哎，克制一下好不好？不要乱来。这个是叫北方沼泽站，北方沼泽站，好不好？简称沼泽站。我用飞的好了，坐地铁太久了。哎，这里比较快了，看一下这一站是什么？这一站还有跟人家接，往西瓜魔王城，什么东西啊？哦哦，这就是魔王城哦！我天哪，好像有点狂哎。好好好，就叫魔王城站好不好？北方魔王城站。哎，宝贝，他真的在吃哦！打你，打你，打你！你再吃我就扁你。就叫北方魔王站，为什么不是西瓜站？因为我不喜欢西瓜站啊，这还用说吗？这个叫什么？这个有啊，北方国宅，好不好？更名国宅，国宅，不要叫公宅，全部都叫国宅，国宅。好了，那应该不用再命名了吧？那这里结束了，往南方去一下，可以的，可以的。丘比都偷吃，偷吃透丢，不乖。他也没有吃到。为什么不取得像香港的那个名字一样？我有啊，我尽可能好不好？香港的名字都很酷吗？嗯。像什么铜锣湾、中环、油麻地。啊，这是哪里？这是中央哎、欸，中央站，他们就叫中央站哎、欸。这一站叫什么？南哦，南门哦，这一段是开始南门站开始哦。这个嘞，看一下，这是在改建，一路走上去好了。这个是什么？哇，这个是什么？晴空塔、欸，好好叫晴空站好不好？南方晴空站，这里，南方晴空站，直接命名好不好？不用真名了，秋风一口气帮你们命名完，直接晴空不是比较南方，只是标示方向而已，那个只是就大概而已。这里呢？这里要叫什么站？你觉得呢？这里要叫什么站？
较地物。这里真的没有啊，种农田啊。那如果哪天农田砍掉了？对啊，所以也不能这样，对不对？嗯、这里有告示牌吗？哇，他家好大哦。啊，我觉得上面不太像。还有两边呢、啊，另外一边是走到这里，嗯、这里也有。觉得要叫什么站？好暗。你觉得呢？南方村落站，南方平原站。我要叫南方村落，好不好？南方。就叫南方总站就好啊。南方总站，可是它不是南方总站啊。它不是总站、啊。它不是啊。嗯、南方，南方公园站。好。那你叫那边做一个公园。南方公园站，好不好？以后就盖一个公园，国家公园，可以吗？那个帮我画一块国家公园预定地。南方公园。这里又有了。哦，这个。这个不用命名了，一定是叫南方峡谷站的。峡谷站，有没有在峡谷，在裂谷里面，有没有？峡谷之中，哎哎哎，总站哦，所以这就是南方国宅啊。好了好了，这个南北向的全部命名完了，好不好？换那个东西向的。哎、欸，我这里竟然有僵尸，哎，真难得。东西向，这是市中心，没错，这是中央站。市中心站。它就叫中央站，好不好？你看这里就叫中央站，东西向列车先往这边走，先往你远在天边的家走。这个叫什么？东门站，好，不用命名了，乌帕东门站，好远哦，这一站好远哦，海里站，海洋里。这是海洋里站欸，这里哪有海洋？这哪来的海洋？我们改名叫乌帕城堡站，好不好？祝你早日完工。我们把这里的站名就用你的名字了。那个什么东方城堡站，我真的不知道这边叫什么海洋里，没有海啊。城堡，东方城堡站，哎呦，感觉很东城，有没有？你们可以简称我，我不阻止你们。接下来好像就是爱情教堂站了，这个名字可以不用改，爱情教堂站。就一上去就是到爱情教堂就可以结婚了，有很多人去结婚吗？哦，没有，结婚要钱呢、啊。他们为了省钱都不结婚。人家说那是教堂，我说他是城堡就城堡。那是大教堂，供奉神像未定。不要，我说他是城堡了，对不起。那个以后就叫城堡站了，好不好？没有，一意孤行。
哎、欸，这一条超远的、欸，哎、欸，为了通到你那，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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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也不知道为什么这个盖了这个东边终点站呢、欸？你觉得这个可以吗？我们改成秋扫站。不要，有事吗？秋扫之家站。不要。有啊，秋扫之家在这里，有没有？秋扫家，谁帮你立的？你自己立的、喔？这儿。你自己种的、喔？嗯。秋扫家哦、喔。嗯。入口在哪里？哦，在这儿、欸。哎呦哎呦，好威哦、喔！哎、欸，他们要叫秋扫站呢、欸。太多冷还不吃。秋扫站好像不错哎、欸，要不要考虑一下？不要。夫人站，夫人宅，还是要叫什么？哎、欸，完了。我再去往东边，东边剩几站了？剩下把站都命名完好不好？就要下线了。中央站嘛，不是啊，是往西边啊，剩西边呢。哎、欸，他们叫东方美人站呢、啊。东方美人站，你们敢说我都不敢听哎、欸。好，东方美人站好不好？那个最后一站叫东方美人站，那个不准有异议好不好？不准有异。我天哪，为什么我们屈服了？我看一下这一站在哪里。哦，这一站是东那个西门站，西门站没错。好，继续。西门，西门，好，到这里啊，这里，这里，这里。这个他们叫什么？西农站呢、欸？叫西农站呢、欸？西农站蛮好听的、啊。好、啊，就叫西农站，西农就西农，好不好？正式国家正式合可，哦，正式合可，不用改了。然后在西农站再过去还有一站。到这里，这一站要叫什么？这一站，好荒废哦！因为还没有开发啊。那为什么要做这一站？这一站就是为了引人家来开发啊！你看他们的这里有站，对不对？所以这边的人就会慢慢的延伸过来，这里就被开发掉了。对啊，这个叫什么？你觉得要叫什么？他们要叫荒原站，荒原。不然你们要找什么？叫什么？你觉得？他们还叫我们西方贫民窟嘞！我天哪，什么西方贫民窟？叫西方。不然就叫西之月好不好？为什么？西之月站。你叫西月站就好啦。好，西月站。为什么要之？因
因为我爽。西越站。为什么叫西越站？因为旁边有山啊。会不会以后山就被砍掉了？西越站有没有？这里有山。嗯。好。西越。这里。再下一个站，应该就到底了吧？哎哎，哎，这一站好远哦！哎，终点嘞，以后可能继续延伸吧。不过在延伸之前，我应该会先盖，这是西方公仔嘛，对不对？西方公仔，对，没错。有大片公仔，这也比较好哎，很棒吧？嗯，有没有想住在这？你可以选一间来住，好不好？西方公仔，好了，那就都命名完了，那个国铁的都命名完了，没有公仔了，国宅啦，差点讲错，先这样了，好不好？下次再会，下次看要不要盖环状线。看我，可是盖环状线会不会又影响到一堆人的住宅，又要都更呢？下次再说了啦，拜拜。